多年以来，美国坐在世界霸主的位置上，以一种高高在上的姿态肆意批评他国内政，美其名曰促进世界民主进程。在这个过程中，美国涌现出了一大批所谓的民主组织，这些组织通常由前政治人物发起，以半官方组织或者民间非营利组织身份发布相关报告，对别国内政横加指责。卡特中心就是这么一家组织，它由美国前总统吉米·卡特成立。不过今年他的监控对象有了变化，直接将矛头指向自己的国家美国。卡特中心认为，之所以选择今年的美国选举作为监测对象，是因为美国民主状况正在受到侵蚀，这将是他们第一次参与监测美国大选。卡特中心中央民主项目主任卡罗尔表示，美国正处在一个制度性的决定时刻，过去几十年间他们一直避免这么做，但今年卡特中心决定放弃数十年来他们不参与美国大选的做法。据卡特中心的声明，此前他们担心以吉米·卡特民主党前总统的身份监测美国大选会被当作为党派斗争，但更多的则是该组织现在认为特朗普政府对民主构成的威胁日益担忧。其实虽然卡特中心声明自己无意参与进党派利益的斗争里面，但谁都知道这就是在发表无声宣言，我们站民主党，特朗普必须下台。就在几天前的民主党全国代表大会上，另一位美国前总统奥巴马也对特朗普政府发出了尖锐批评。他警告说，如果特朗普赢得选举，他将摧毁美国的民主。联系卡特与奥巴马两任民主党前总统可以看出，民主党为了赢得今年选举，已经是动员了所有能动员的资源，总之往死里黑特朗普，扶拜登入主白宫。目前卡特中心对于如何监测美国大选还处在商讨阶段，他们还在考虑应该在美国大选中扮演怎样的角色，但就目前放出的消息看，邮寄选票将是他们早期重点关注的问题。美国向来自诩为世界的自由灯塔，如今两党为了总统大位已经陷入了白热化的竞争阶段。刚刚结束的民主党党大会上，各位政治大神纷纷出山站台，如今卡特中心破例先插美国两刀，可见民主党内部也对此次选举没底。之所以他们愿意齐心协力搞特朗普，说明美国主流政治圈已苦特朗普久矣。如今有件事或许是外界吃瓜群众都关心的，大选结束后卡特中心的监测报告会怎么写？怼惯了别国，这次回头怼自己的国家，他们会怎么开口？值得期待。